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新闻直击。今天是美东时间7月22号，星期二。首先来关注中共枪赶出异音，分析称或重返集体领导模式。川普会见来访菲律宾总统，聚焦中共和贸易问题。台湾26号举行议会罢免投票，决定24位亲共立委去留。中国大量青少年海外失联，背后黑手涉及中共。杭州男童18楼坠落，树木缓冲，奇迹生还。7月21号，中共中央军委印发了一个新的规定，要求所谓的全面肃清流毒影响，重塑军中政治干部的形象与威信。而文件指出，各级政治机关必须融入日常抓落实，接受官兵的严格监督。独立学者吴作来在 X 平台就发文指出，目前中共军队内部的清洗行动绝不像是习近平自己主动进行的政治整肃，而更像是军队主动在清除习家军的流毒。他提到，在去年底，习近平的军中亲信、中央军委政治工作部主任苗华落马之后，解放军报就迅速地连续刊登了4篇文章，强调党性原则、集体领导和党内民主。而这些论调和这次所谓的肃清流毒其实是一脉相承，这也显示出这场军队内部的大清洗其实早有预兆。吴作来表示，这些异样的声音令人联想到了历史上军方透过媒体舆论影响高层权力斗争的模式。他强调，种种迹象表明，习近平想要翻盘的可能性正在归零。吴作来16号在台湾中央广播电台发表文章说，近半个世纪以来，中共高层的每次权力更迭，这背后决定性的力量始终是军队。尽管在稳定时期强调党指挥枪，但是在特殊历史时刻，却往往是由枪杆子来决定党的最高领导人选。他分析，从2024年3中全会之后，中共内部可能已经发生了一场不公开的寂静政变。他提到，历史上这类寂静政变，比如1976年四人帮被捕，1978年到1981年华国锋的下台，还有1986年到1987年的胡耀邦被逼退等等。虽然手法不同，但是都具备了共同的特征，就是内部启动、过程隐秘、缺乏党纪国法依据、控制媒体、改变权力格局。公众仅见结果，资讯控制和权力转移，展现了中共政治的独特逻辑。吴作来进一步分析说，习近平的核心权力因为个人的专断，快速在军队中安插他的亲信，这也引发了元老派和军方的强烈反弹。而这些派系联手来推动政变，已经是大概率事件。枪杆子的这些异音，或许意味着中共即将放弃个人独裁的路线，重返集体领导的模式。川普在今天下午接近2点的时候，通过了真相社交发帖称，他和小马克思已经达成了贸易协议，菲律宾将会对美国开放市场，还会实行零关税。而此外，菲律宾出口美国的商品将会支付19%的关税。川普表示，美菲还将会在军事上进行合作。在印太地区的地缘政治不断变化的背景下，美菲两国正在寻求建立更加紧密的安全和经济联系。川普在白宫西翼外迎接时表示，小马克思是一位伟大的领导人，并表示双方会达成贸易协议。而在会晤期间，当被记者问及他对菲律宾人民的寄语时，川普说：“我们爱他们。”小马克思则是表示，菲美的关系已经发展成为最重要、最紧密的伙伴关系。而有媒体问小马克思，菲律宾部署美国的低风导弹系统是否会被北京方面视为是升级局势的行为？小马克思则是回答说，这是美国在协助菲律宾进行自卫。他说，所有这些行动都是菲律宾军队现代化的一部分，而实际上都是对南海局势的回应。如果要从军费开支的角度考虑，我们当然希望这是不必要的，但是事实上它确实是必要的，因此这就是我们正在做的事。小马克思表示，在印太地区紧张局势加剧的背景下，菲律宾在维持和美国长期同盟关系的同时，深化了双方的安全伙伴关系。小马克思这一次访美的活动为期3天，而在之前，他已经和美国国务卿卢比奥还有国防部长海格塞斯进行了会晤。在回答在场记者提问时，川普还透露，中共党魁习近平已经邀请他访华，还补充说，我们可能会在不久的将来会这样做。很多人邀请我，我们很快就会做出决定。
而根据路透社周一引述2位消息人士的报道，美中领导人的助手已经讨论了关于双方在今年晚些时候的美国总统亚洲之行期间举行会晤的可能性。而随着中共在南海问题上对周边国家的挑衅性激增，非中围绕着黄岩岛冲突的激烈争议，菲律宾总统访美就凸显出了两国同盟关系的重要性。台湾将在26号举行立委罢免投票，决定被指控亲共的24位国民党立委的去留。中共官媒则是狂发425篇的文章和视频来支持蓝营，还批评台湾总统赖清德在搞绿色独裁。但是蓝营却认为中共此举是在帮倒忙，隔空喊话这是我们自己的事。路透社7月22号报道称，赖清德在去年当选总统之后，他所属的民进党失去了国会的多数党地位，而之后在野党国民党透过立委占多的优势，不断通过了赖清德政府所反对的法案，删减了在强化台湾防御能力的国防支出等大笔的预算。而对此，在中共加大对台湾的军事和外交压力、主张领土要求的背景之下，台湾公民团体在今年稍早发起了罢免行动，针对那些约占全部立委约1/5的亲共国民党立委的去留进行投票。罢免团体表示，这是一场反共运动，并指控国民党出卖台湾。证据包括了经常派立委出访北京，撤销了台湾国防预算，还使立法院陷入了混乱。而对此，国民党则是予以否认，还解释说，中共因为赖清德是台独分子而拒绝对话，但是国民党认为和大陆保持接触相当重要，这样才能为台湾争取农产品出口等贸易往来，而这不是亲共。国民党还批评赖清德搞绿色恐怖和独裁。与此同时，北京方面也全力开动了宣传机器，为蓝营摇旗呐喊。根据台湾咨询环境研究中心的分析，在2025年的上半年，中共官媒和及其附属的社群账号一共发布了文章和影片大约425篇，将这场罢免行动形容为是独裁或是绿色恐怖，语气和语调和蓝营同步。但是国民党却在急于的撇清和北京之间的关系。国民党发言人杨志瑜对路透社表示，我们跟所有台湾人的想法是一样的，这是我们自己的事，这是民主党和国民党之间争取民意、争取认同的竞争，和大陆没有任何关系。7月20号，一名母亲发视频求救，她14岁的儿子金宇谦在13号从关山湖区同学家离开之后失联。通过手机的定位发现，他19号已经在泰国，中途还经过了云南和辽国。而这位母亲哭诉的请求好心人可以提供线索，帮助她找回孩子。现在暑假还未过半，大陆就频传众多的青少年被诱骗到了缅甸和柬埔寨等地，强迫从事电信诈骗，音讯全无。大陆媒体报道，河南20岁大学生李延浩暑假本来想要去商丘打工，被所谓的好大哥以赚钱为由骗到了泰国后失联。6月份，安徽合肥18岁高中生胡一笑从南京搭机前往云南的西双版纳后失踪。湖北黄冈3名高中生被网友以送犀牛角为由哄骗到了西双版纳，手机的定位最终停在了缅北。还有陕西汉中19岁的彭宇轩，在高考结束后想要去西安找暑假工，最后被诱骗到了缅北的诈骗园区，所幸获救。7月5号，山东21岁的大学生张玉喜到广西的北海打暑假工，隔天就失联。警方最后证实，他已经被带到了柬埔寨的诈骗窝点。还有广东普宁14岁和16岁的2名少年也被骗到了缅甸。14岁的少年已经被救回，但是另一人至今下落不明。网友们就在质疑，现在的出境管控这么严格，为什么这个时候年轻人还可以轻易的出境？那么遍地的摄像头，关键的时候为什么全部失灵呢？时事评论员王鹤向新唐人分析指出，以中共这种严密的监控能力，这么多的青年可以轻易的被送出国境，如果没有地方政府或是官员的参与，是难以想象的。而这背后不是单纯的犯罪团伙，还涉及到了地方政府黑社会化的利益链条。大纪元此前就曾经多次的报道，缅甸的电信诈骗集团背后有着中共国安部的黑影，是受到中共势力保护的。因此，尽管这些诈骗集团频繁的被曝光，但是依然猖獗。而反观中国大陆所谓的反诈骗 APP， 大纪元此前就多次报道，该软体强制用户安装，实则是一个监控软体。
7月22号，一条关于3岁男童从18层高楼坠下奇迹生还的消息冲上了大陆的微博热搜。综合路媒的报道，中国杭州一名3岁的男童从家中18楼坠落，虽然多处受伤，却大难不死。男童的父亲朱先生表示，孩子正在逐渐的恢复中，但是不少网友就感叹道，这家人肯定是做了不少好事，福报救了自家的孩子。朱先生事后对媒体表示，7月15号的下午，家里的老人出去买菜，而为了防止孩子乱跑，就反锁了门出去。孩子午睡醒来，自己到卫生间，踩着马桶爬到了窗户上，而由于窗户没有安装防盗网，孩子不慎掉了下来。朱先生介绍，孩子坠楼之后是左手骨折、脊柱拉伤、多个内脏破损，但是好在头部没有受伤，意识清醒，还没有达到做手术的地步，可以选择保守治疗。朱先生说，起初打死他都不相信是从18楼掉下去的，后来是让物业调取了监控才确认。而根据他的推测，孩子坠楼的时候被17楼打开的窗户阻拦了一下，方向偏移，正好就坠落到了楼下的树上。而经过了几次的缓冲之后，才使得孩子坠地之后没有受到致命的伤害。事后，朱先生还特地的向楼下那棵救命树献上了一朵大红花。事件也引发了网友的热议，不少人就说祖上积德行善救了这孩子，也有说大难不死必有后福，但是也有责怪家长太粗心的。有网友就说真的是命大，而家里的大人也是心大。好的，感谢您收看本期的新闻直击，我们下期再会。